肚子饿了吧？想吃零食啦？是不是啊？你觉得可以吗？哦，吃上面的肉干啊？不行，除非你等一下乖乖吃狗粮，可以吗？等一下我喂狗粮给你吃，你狗粮好好吃了才能吃零食，好吧？就这样说定了啊。今天肉干没有，叫也没有，撒娇也没有，行吗？不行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你坐这里我也不给你吃，我今天要狠心把你挑食的毛病改掉，气死，气死，不行。小红书